笔法精湛的猎奇图，装满随葬器物的壁龛，墓道成果丰富，墓室却充满遗憾。考古队员最初的发现竟然隐藏着超级大墓的核心机密。探索发现即将播出，发现隋朝太子墓下集。2005年春天，考古工作者在陕西省潼关县抢救性发掘了一座高等级大墓。由于墓志被盗，考古队员只能根据墓葬形制以及结构做出推测，大墓应该属于某位唐代官员所有。可是，当地村民却表示，大墓是他们的祖先一位董姓王爷的长眠之地。发掘刚刚开始，墓道宽度和天井数量就超出了队员的预料。墓主人似乎真的是一位亲王级的大人物。可是，唐代并没有董姓王爵，难道是考古队员的判断出现了失误？就在人们为此纠结的时候，形制复杂的墓道中又意外出现了一幅保存完好的壁画。壁画中的一个信息证实，所有人都低估了这位墓主人的身份。2005年3月30日，距离发现墓道两侧保留有壁画大约10天后，做好了充分准备的考古队员才开始尝试剥离紧贴壁画的这部分填土。历经上千年岁月侵袭，他们害怕壁画颜料早就和填土混为一体。以往清理唐代壁画时，类似的现象几乎已经成了惯例。然而，让人意外的是，睡村大墓壁画的清理十分顺利，填土竟然可以被大块大块剔除，暴露出的壁画就像刚刚画上的一样。欣喜之余，李明还专门研究了原因，他应该得益于填土十分干燥。这个地方因为地势比较高，它是一个我们叫圆，圆的顶部，它是旱地，不是水浇地，啊，它浇水比较困难，所以它这个地方没有浇地的这个传统，所以这个墓道的壁画保存的比较好。长久以来，在关中地区，田地都有旱地和水浇地之分，尽管临近黄河，但在落差足有数十米的睡村台原之上，因为长期缺水，只能生长一些耐旱的草本植物，也没有大的这个大型的这种树木，根系发达的这种植物对它进行破坏。随着一层层填土被快速剥离，靠近墓道口的这部分壁画很快露出了真容。在清理填土的过程中呢，这个壁画势必就会一层一层的暴露出来。那么通过发掘呢，我们可以确认它南边的首先出现的是人物。睡村大墓墓道坡度陡峭，因此当第一个人物全部暴露出来时，考古队员还无法看到壁画更多的内容。
但仅仅根据很少的这一部分，他们就推测出了整幅壁画的性质，确定它是一个仪仗图。因为人物他随身带有这个弓，有士服，也就是装箭的那个箭囊，有刀啊，穿的袍服，这个是一个基本的一位武士的一个穿着打扮和一个装备的情况。仪仗图又叫出行仪仗图，它被用来反映墓主人生前的生活场景，也是墓室壁画最常见的分类。在确认了壁画内容后，李明第一时间向单位领导做了汇报。它的色彩，包括它的画工，包括它的保存情况，都是我们感到非常震惊，就是立即就把这个情况就报告给了所里。以往发现壁画的唐代墓葬，墓主人大多是皇室宗亲，画在墓室这种特殊场合的作品未必是出自名家之手，但显然也非泛泛之笔，有些甚至能跟阎立本、吴道子、张轩、周昉这样同时期名垂青史的大家作品相互印证。此刻在李明的眼中，眼前的睡村大墓壁画也完全不遑多让。在万世讲究严谨科学的考古研究所，听到李明感情色彩如此浓郁的汇报，好几位学界前辈和文物保护专家赶到现场，最终他们也都表态支持了李明的观点。出行仪仗，还是仪仗那个呢？专家到现场来，现场来勘察，来开会确认的话，这是近几年我们所里发掘的啊，是保存最好的这个墓葬壁画。一边接待到访学者，一边组织队员抓紧对墓道的清理。清理过程中，每当一部分壁画暴露出来，文物保护小组成员就要立刻跟进，用特别调配的试剂对壁画加以保护。就是首先要让它颜色要尽量固化，就是让它附着在颜色尽可能的附着在它这个文物本体上面，不至于脱落，要避免这个强烈的光照，避免这个温度骤冷骤热对它造成一定的物理影响，对吧？避免这个水或者是其他有害的这个物质去侵蚀它，这个都要避免。4月29日，在全体队员的共同努力下，墓道东西两侧的壁画终于显示出了全貌。它的整个东西两壁壁画保存的是非常完整，几乎就是没有脱落的情况。这在这个时代的墓葬发掘中是非常罕见的一个情况。仔细观察两侧壁画，考古队员发现，它们都是由大致相同的内容组成。以东侧壁画为例，46个人物被分成了7组。除了第一组，因为靠近墓道开口有部分损毁，其余部分完好如初。那么头一组呢是2个人，这2个人是职工的。第一组人物尽管缺失了上半部，但挺拔的身姿和拄在手中的一根木条依然清晰。可是，他们所执的弓又在何处呢？这个弓呢，它是一个不彰显的弓。所谓不彰显的弓呢，你正面看它，看它壁画的话，它的形象是像一个扁担一样拿在手里。它是不彰显的，实际上它就是一个仪仗武器，在一些影视作品中，人们常常可以看到骑在马上的战士，行军时斜挎弓弩，需要时摘下就可射击。其实，弓的种类众多，仅唐代常用的就有长弓、角弓、梢弓和格弓4种。睡村大墓壁画第一组人物手拄的扁担，
就是一把步兵使用的长弓。根据文献记载，它的长度应该在1.2米至2米之间。平时就是一根略微弯曲的木条，使用时再挂上弓弦。从一些细节来看，壁画表现的应该是一番和平景象。长弓不仅没有挂弦，就连箭囊内也没有多少存货，反倒是身上的装饰品一个也不曾缺失。装箭的那个箭囊，里面不一定装箭，啊，是一个象征性的。腰上别的有刀，这个腰带上挂的有各式各样的当时的那个攀囊啊，或者是手巾袋之类的小刀之类的这个随身带的这个器物，啊，它是一个表现的就是一个完整的这个出行的这个贵族出行的这个一个队列。从第二组开始，人物数量激增，一直到第五组都是8个人一组，而且每个小组都有一名首领。领队人物手里还拿的有护板，啊，手里边的有护板，那就说明他身份是比较高的。护板又称朝板，是古代臣下上殿面君时的工具，双手向前直护以示尊敬，护板上则写着将要对君王上奏的内容，以防遗忘，必要时也可以把旨意记载在护板上。因此直护这个细节表明，这些仪仗队伍中的小组长每一个都有能上殿面君的官员身份。第六组同样由8个人组成，所不同的是这个小组还包括有一匹马，是一个备马图。备马图，所谓的备马图呢，就是有一个人牵着一匹治安建的这个马，但是没有人乘这个马呢，在我们的这个文献当中把它叫弹马。弹马是古人对仪仗队中备用马匹的称呼，但不少文献都记载这样的马应该不时鞍辔，使用时换马不换鞍。可睡村大墓备马图中的马却鞍间齐全，而且是由这个小组的组长亲自照顾。备马图这个马也画得非常好，形象非常生动。在备马图北侧是墓道东壁的最后一组人物画，严格来说这幅画其实不应该算在出行仪仗里，因为图中4人2人一组，守护的是一个插着9杆大戟的兵器架。戟是一种古代兵器，最早大约出现在商代，是戈和矛的合体，也就是在戈的头部再装矛尖，同时具有钩啄和刺击两种功能，杀伤力优于戈和矛。先秦时期戟是车战利器，汉代为骑兵和步兵必备，南北朝时逐渐被刀取代，后世干脆演变成了仪仗器具。三国演义中例如吕布、典韦、甘宁等不少武将使用的都是这种兵器，吕布更是以辕门射戟的典故平息了一场战争。它所象征的就是墓主人生前的这个院落的大门。那么他所绘制的内容呢，就是列戟图。所谓列戟呢，在唐代，它是一个这个高级官员门口、大门、住宅门口有的这种兵器陈设的这么一个装备。与先秦时期的用鼎和玩马数量一样，唐代是用列戟等制度来彰显贵族和官员的等级。3品以上的官员才会有列戟。几品的官员列多少根戟、多少杆戟，这是在文献里面有详细的规定的。唐6典卷4详细记载，凡太庙、太社及诸宫殿门各24戟，东宫朱门施18戟，
正一品门诗十六起，开府仪同三司郡王若上柱国十四起。在陕西三原，考古工作者曾经清理的唐代李寿墓也出土过类似的列脊图。墓主人李寿是唐高祖李渊的堂弟，爵位为淮安郡王，壁画中就按照制度绘制了十四杆长戟。那么睡村大墓的主人又该对应什么爵位或者品级呢？这个墓呢，列脊图东西两壁各有列脊这个九杆，一共是列脊十八杆。那么按照唐代的文献来说呢，列脊十八杆是东宫门口的列脊。东西两侧壁画内容基本一致。对于列脊图来说，古时皇家宫殿及勋贵家族门口的列脊同样也是陈列在两侧，两边相加的总数才是制度要求的数量。众所周知，东宫是太子的居所，这样一来，睡村大墓的主人就应该是一位太子。这个结果可以说是超出了此前所有人的预料，就是太子啊。在已经发掘的有列脊图的这个北朝到唐代壁画来看，它是可以完全对应墓主人身份的，没有发现一例有僭越的这个例子。在封建社会，正常情况下没有人会去随意挑战森严的制度，因为这意味着他将会和整个官僚体系为敌，后果极其严重。因此即使是在墓室壁画中，也不会有随意描绘列脊图的情况发生。看着眼前的列脊图，李志让考古队员相信墓主人是一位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太子。可是对于长期从事唐墓发掘、熟悉唐朝历史的李明来说，这个结论反而更加离奇。到这个时候呢，我们还在怀疑这个，因为在初唐这个时代太子是有数的啊。你比方说从唐高祖一直到唐中宗，这中间当过太子或者是追认过太子的文献记载的非常清楚啊。而且这些太子的墓葬都已经明确的知道这些墓葬到底在哪，或者是墓葬的地点，或者是已经有发掘的。尽管唐代从建立开始陆续经历了玄武门之变和武则天称帝两场激烈的斗争，不少皇位继承人下场凄惨，但却没有一位有偷偷安葬在潼关的可能。要说墓主人是另一个朝代的董姓藩王，如今看来可能性也不大。找不到有一个太子初唐的这个哪一位太子能够埋在这个地方，就找不到这么样一个人，对应不上，就是当时我们就是非常困惑。睡村大墓墓道两侧壁画内容虽然大致相同，但仔细观察，考古队员发现西壁的墙皮，也就是地帐层明显较薄，其中有一段，也就是第六组备马图这部分，古人干脆就只是用少量白灰临时把它涂抹了一下。不仅装修简陋，西侧壁画画工也明显比东侧粗劣，人物个体较小，形象无神，比例软塌，可见画师水平差距很大。根据一些细节，考古队员推测睡村大墓应该是在两侧壁画完成以后，西侧发生了垮塌，因为时间紧张，工匠只好一切从简，敷衍了事。那这个发现这墓可能还有些迹象，可能看是不是有二次作画的可能性。对呀、
在墓道深处第一个天井过洞的位置，迎面还有一幅壁画。三开间的一个两层的建筑是这样一个门楼，那么它的门洞呢，就刚好是这个第一过洞的入口，是个拱形的门洞，在这个门洞上面绘制壁画，象征这门洞上面建的有这个木质结构的这个门楼。古代墓葬其实在很大程度上都是对生前居住环境的模仿。砖式墓葬兴起后，形制越发复杂，门楼、天井、回廊、穹隆顶其实都取材于地面建筑。睡村大墓门楼后的六个天井不仅是等级象征，其实也是大贵族深宅大院的真实写照。由于考古队员是从墓道南端开口，以及几处天井同时清理填土，因此当壁画清理结束时，墓道的发掘工作就已经全部完成。在清理靠近墓坑的第六个天井填土时，考古队员发现了一处古代盗墓贼留下早已淤满了的盗洞，墓室内厚达4米的淤土来源应该就是这里。当复杂的墓道结构全部显现，李明更加坚定了自己一开始对墓葬年代的推测。睡村大墓墓道宽2.3米左右，六个天井除了第一个宽2.6米外，另外五个宽度都在2.2米至2.4米之间，可以说基本等宽。一出唐以后到唐代中期呢，天井越来越窄，就比墓道窄了啊。到了盛唐以后呢，就天井很窄了，就40-50公分宽。不用接，接我干啥？查阅史料，天井墓出现于魏晋南北朝后期，原本只是关陇地区的一种葬俗。到了西魏、北周时期，天井墓开始向其他区域发展。隋唐两代创始人都出自关陇豪族，分别继承了不少北周文化。天井因此正式成为丧葬礼制的一种。其实，天井最开始在墓葬中出现，除了模仿居住环境，还有一个客观的原因。陕西这个地方，它的黄土实现性比较大，就是挖到一定深度的时候，两边可能就是土会，墓道的土会塌陷，很容易塌方，所以用这个天井隔着过洞的这种形式来增强它这个墓道的这个施工的简易度和它这个减少它塌方的可能性。隋唐一统天下，为了彰显威仪，墓葬形制越来越复杂，墓道也越来越长。这时候修建更多的天井，不仅可以缩短每一段地下墓道的长度，还可以促进空气流通，必要时从每处天井同时向两边挖洞，多点施工，还可以节约时间，加快进度。考虑到唐墓天井的由来，李明突然意识到睡村大墓的年代虽然不会晚于唐代中期，那么会不会比初唐更早呢？例如西魏、北周甚至隋朝。随着墓道填土被清理一空，考古队员很快就在最靠近墓室的第六和第七过洞两侧发现了壁龛。这个时代这样规模的一个墓葬里面，壁龛是经常出现的这个墓葬结构啊，出现的几率非常大。那么这个墓的壁龛呢，它一共有两对四个壁龛。壁龛形似窑洞，出现在墓葬中是为了扩展空间，存放器物。先秦时期，古人一般会在墓坑四壁的生土上挖掘壁龛，
砖室墓出现后，壁龛移进了墓室，改由青砖砌成。和天井一样，一般也只有从西魏到唐代的墓葬才会在墓道两侧设置壁龛。由于墓道和天井都需要回填，古人在壁龛内摆放好随葬器物后，还要把门封好。有的壁龛的门它是用木门，但是木门已经朽掉了，朽掉了它就会被淤土淤满，大部分壁龛是被淤土淤满的。壁龛被淤土淤满，存放在壁龛中的器物，尤其是陶俑，就会因为受压损坏。洛阳王雄旦夫人墓四个壁龛，尽管出土了大量唐三彩，但这些器物出土时其实都被压成了碎片，后期花费了很大精力才把它们一一修复。但是在睡村大墓，壁龛竟然还保持着部分空间。啊，应该是用条砖封门的。啊，有个别的壁龛，就是条砖还保存的比较好。除了封门方式不同，睡村大墓壁龛的结构也比较特殊。它这四个壁龛呢是进深都比较深，它是横向长方形的。一般的这个墓葬它是一个方形的壁龛，它这个是铝字形的。进深比较深的长条形的壁龛，那么这个长条形的壁龛相对来说它容纳的随葬器物可能就会更多一点。经过清理，考古队员从四个壁龛中清理出了219件文物，其中主要是镇墓兽和各种造型的陶俑、人物俑，包括动物啊，包括模型名器。就是说可以，这个可以说这个墓里面大多数的随葬陶器都是在这个壁龛里面。除了壁龛内部，考古队员还在几处过洞的墙根处找到了一些有烧灼痕迹的碗盏，它们应该不是随葬器物，而是工匠劳作时使用的照明工具，墓葬回填时并没有取回，这应该也是当时人们的一种风俗。壁龛内随葬的虽然大都是些陶俑，但考古队员却正是根据这些不起眼的器物，终于解决了一直困扰着他们的难题。不仅准确判断出墓葬的年代，还就此解开了墓主人的身份之谜。随着壁龛中的陶俑被一件件清理出来，李明突然觉得他们似曾相识。因为我们在这个长安那个高阳园隋唐墓地发掘了一批隋墓，有24座隋墓，出土了很多的当时的这个隋代特征的这个陶俑。公元316年，长安沦陷，西晋灭亡，整个中国北方陷入动荡，短时间内就兴起了16个地方政权。后来，南方、北方虽然也都各自出现了一些强盛的势力，但直到公元589年，才由隋文帝杨坚重新统一了全国。隋朝建立后，文帝倡导节俭，采取了很多有力措施，天下很快大治，府库充实，人口也增长了一倍以上，史称开皇之治。然而遗憾的是，如此大好局面，隋朝竟然很快就步了秦朝后尘，政权也被同为关陇贵族的李氏取代。仔细观察眼前的器物，李明很快发现，这两批器物已经不能用相似来形容。壁龛里出土的陶俑，有很多都是和那个长安这边的隋墓里面陶俑是
可以说是同模的。同模就是说，一个批次的产品，就是用一个模子做的这个陶俑。隋朝陶俑出现在初唐墓里，虽然也不是没有可能，但等级如此高的墓葬，随葬大批前朝器物就完全不可能了。那么，考古队员最初为什么没有怀疑墓葬属于隋朝呢？长安这个地方是隋唐两代的都城，那么这个地方应该是，长安附近呢，应该是这个隋代墓葬分布比较密集的地区。本世纪的第一个十年之前，陕西经过科学考古发掘的隋代墓葬，大概有那么二三十座，有二三十座，这个数量是非常少的。那么这近一二十年以来呢，陆陆续续又发现了很多隋代的这个墓葬，这个总数呢，大概可能超过有一百多座了。因为数量稀少，因此长期以来，人们对隋墓的葬制、葬俗、随葬器物的文化面貌都不熟悉。如果这一次发现的陶俑不是同一个批次的产品，考古队员也不敢下这样的结论。隋墓如此，那么唐墓的情况又是如何呢？全国发现的唐代墓葬，上万座已经是保守估计的数字，远远大于这个数字了。因为现在已经出土的统计的唐代墓志就超过一万方了，那有墓志的唐墓，在唐代墓葬的总体比例来说，我认为大概可能不会超过20%。100和5万，后者几乎是前者的500倍。尽管隋朝统治时间很短，但按说对比也不应该如此悬殊才对。原来，由于都起源于关陇贵族，还没有形成独特文化面貌的隋墓，与之前的北周墓葬其实区别不大。我们通过以前的发掘经验来看呢，隋代砖室墓都很少，用砖炫墓室的情况都很少。国公级别的墓葬呢，包括三品以上官员的墓葬呢，很多都是土动墓。这个习惯传统是从北周的高等级墓葬形制演变过来的。正因为如此，如果没有过硬的证据，就很难确定哪座墓葬属于隋朝。更何况眼前拥有砖室和天井的睡村大墓，又分明呈现出唐墓独有的典型特征。确认了睡村大墓所属的朝代，那么在不足40年的隋朝历史中，只要找到可能会以太子身份下葬的那个人，墓主人的身份之谜就会迎刃而解。隋朝定都大兴，也就是今天的西安，创始人文帝杨坚的太陵就位于距此不远的咸阳市杨陵区。那么，为何会有等级如此高的隋墓出现在潼关呢？他在汉代属于弘农郡，那么，杨坚呢自称是弘农杨氏，所以杨氏的大族还是归葬祖茔，大部分的贵族应该是葬在这个地方的。公元618年4月，隋炀帝杨广在今天的江苏省扬州市境内被叛军所杀，其后。虽然李渊、王世充、窦建德三方势力短时间内都立了杨氏后人为傀儡皇帝，但不论他们下场如何，此前却都没有当过太子。那隋代当过太子的就三个人，杨勇、杨广和杨昭，就这三个人。杨勇是杨坚的长子，生性好学，个性宽厚率真，但却因为喜好华服美食，又对爱情不能专一，遭到生母独孤皇后的厌弃。长期挑唆之下，晚年的杨坚终于下定决心，将已经当了20多年太子的杨勇废为庶人。杨勇被废之后，
杨坚改立杨广为太子，他就是人们熟知的隋炀帝。杨昭则是杨广的嫡子，杨广登基之后被立为太子，但第二年就因病亡故。当过太子这三人中，杨广很快就被排除，因为历史记载清晰，他死后被葬在了扬州。那就只有两种可能，他就是要么是杨勇的墓，要么是杨昭的墓，就这两个可能。可是要判断墓主人是杨勇还是杨昭，暂时还缺乏线索。2005年11月14日，睡村大墓发掘进入了墓室淤土的清理阶段。考古队员从4米厚的泥土中提取出了大至近3米长的寒霞式石棺，小至直径仅有0.28厘米的金花。包括金、铜、铁器、琉璃、水晶、骨器、陶器等多种质地的随葬器物数十件。发生在历史时期的那次盗扰，后果其实也非常严重。在室内淤土堆积前，石棺已经解体，墓主人遗骨也被破坏。考古队员只是在石棺周围搜集到了一些零星的人骨。那么根据这个墓室内出土的墓主人遗骨呢，我们请专业的这个体质人类学家做了年龄的鉴定，年龄和性别的鉴定。鉴定结果显示，这些人骨属于同一个男性所有，年龄在35岁至55岁之间。这个结论虽然信息量不大，但却足以确定墓主人的归属。杨勇是符合这个大概的时间，虽然历史没有记载杨勇具体死亡的年龄是多少，但是根据他的这个经历来看，他确实在他去世的时候可能就是40多岁到50岁这么样一个年龄段。那么杨昭呢，他是杨勇的晚一辈人，他是隋炀帝杨广的长子，他的年龄，他死亡的年龄呢是20多岁。发掘至此，所有证据终于形成了闭环。睡村隋墓虽然被盗严重，但精美的墓道壁画以及墓主人特殊的身份，都让这座大墓永存史册，也给潼关这座历史文化名城增添了一个新的标志。雄关、京城、杨氏祖茔，黄河渭水浇灌出的这片热土，还埋藏着无数的秘密，等待人们去探索，去发现。